原标题：于根伟提醒金门虎球员善始善终放假，要发挥最高水平。文章来源：天津日报赛区提前。金门虎队沟通了昨天下午训练的官方拍摄活，因此队伍的训练时间也配合拍摄稍作调整。16:10从店出发，步行前往训练场，全队抵达的时候，摄像已经在入口处架好，等待他们的到来。本次拍摄定的开放时间为15分钟，没有安排官方采访。这两苏州当地的降雨非常多，在下了一夜雨之后，昨上午曾短暂放晴，但是下午又乌云翻滚，这样的气条件下拍摄，恐怕随便拍拍就是大片效果。近没有接受官方采访，但是昨天训练开始前，主教于根伟还是和队员们多说了几句，提醒大家一要善始善终，尤其比赛即将阶段性结束之前，一要保持精神集中，让自己兴奋起来，在比赛中把五能够达到的最高水平发挥出来。目前队中还存在一些伤病情况，今天比赛的首发阵容教练在最后一堂训练课结束后才会确定。今天金门队和武汉队的比赛仍然在赛区90公里外的江阴体育中心进行，将由天津卫视体育频道于18:00直播。遇到金门虎队之前与河北队在江阴市体育中比赛，虽然也是18:00开赛，但是赛后返程遇到了堵车，到驻地已经将近22:30，而有些家在外地不随大部队金的教练球员明天一大早就要出发回家，所以玩有的人已经在抓紧时间收拾行囊，哪怕是三月到金门虎队报道前回过家的，到现在离家也已将近2个月，而且基本都处于封闭状态，大家难有些想家了。关于今天的比赛，无论是金门虎队是武汉队，目标一定都是全力以赴。至于外界观的看点，首先肯定是于根伟、李霄鹏这两位主教相识30多年后在执教层面的相遇。另外对于门虎队的周通、武汉队的赵宏略而言，一旦登场属于面对旧主责任编辑，